Hello， 各位电好朋友，大家好！今天中华民国112年的4月4日，儿童节。那刚刚来原子呢，做一些工啊，做了一些活。那老哥说呢，我们这个新月水波鹅呢，现在长得这么漂亮哦，非得分享给各位看一下哦。来，这就是新月水波鹅。为什么叫新月？我们观察一下它叶子，是不是像一颗小爱心一样？哦，像小爱心一样。然后它会长出这个淡紫色的一个花。我现在是在把里面一些杂草拔掉，像这个是大花咸丰草。然后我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啊，整个剥开的时候，全部都是一股那一种清新的味道，薄荷香、啊。哎，薄荷的香气，清新的味道。然后我现在手给它碰下去。那原先刚来到园子，我舍不得踩上去，因为真的太漂亮了。好，那还有园丁老弟说，我今天踩上去的话，明天他大概就在自己再撑回来了，所以我就大胆也那个什么，勇敢的踩上去。这个不用怕踩它了，因为人家种新月水，新月水薄荷哦，有个特色就是踩下去，有些没错，有些可能会死掉烂掉，但是它会化成那个有机的有机质，听说它是非常好的一个有机质的一个来源。好、哦，所以你越踩它或者割草的时候把它割掉，割掉之后它腐烂掉之后，里面变得有机质很够了，然后又很快的又长出来了。那我现在就是很漂亮杂草就把它拔掉，现在就在做这个拔那个杂草是不多，它看得出来就拔。好、哦，那你就可以看到了，它其实种下去的话，草皮的效果超好的。再来第二个。据说它有一个就是让一些害虫，就是寄避植物，是不是？来隔壁的草，就是一些害虫不喜欢这种味道，有那一种香气精油味道的，它就会避开啊，所以有一种寄避效果的效果。哎、啊，这大瓜牛割掉，那里一个那个龙葵，龙葵拔掉，像这个这样子就可以让这一片的新月水薄荷。真的是超漂亮，你看，我告碎也碎了哈啊，然后繁殖也不会很难，唯一就是它好像蛮喜欢水的，它种的地方哦，可能那一个水的那一个水分哦，可能取得要容易一些会比较好。再来它的那个土的那个喜好啊，它好像比较喜欢带有壤土吧，沙土可能不适合。壤土哈、啊哦，壤土，好、哦，那我们我觉得种这个很简单呐、啊，很简单，繁殖也很简单，超漂亮的，踩过去，虽然现在被我踩的，为了拔草，踩的比较没有刚来的那么漂亮。那怎么繁殖呢？这个哦，向这边来，这个哦，这个是它的整个拔起来，好、哦，这样把它插到土里面，好、哦、就会活了。哦，之前有演示过几次给各位看哦。那我们园子里面呢，未来哦，只要有机会，我们就会把水路的地方哦，全部把它种下去，它慢慢拓展开来，以后园子里面的那个味道就非常的清香。哦，一波哦就很香啊。哦，应该近拍你看，一波就很香，你看香气十足啊。而且这个香哦，感觉上这里的那一种小。那种害虫类的什么各项就不会来了，缺少了就是少很多。叶子上面，这上面这一些梅树、桃树、李树，感觉上你现在拍嘛，直拍它的叶子，你没发现它叶子怎么样？没有虫害咬咬伤，就是、漂亮很多。去年我记得上面都是什么黄毒耳的幼虫嘛，就是那个我们必须有一段时间就要来抓掉那个我们说的那个高贝亚罗啊，小的高贝亚罗，小的黄毒耳。今年比较少，还有白纹什么白纹毒耳还是什么的，还有黄毒耳的幼虫，蛮多的。去年了，自从种了这个之后呢，这个梅子树啊、桃树、梅树、李树呢，上面这个东西就没了。叶子真的很漂亮啊，所以就是实拍记录分享，所以超建议，好、啊，超建议你喜爱草生栽培的，可以选择这一个。新月水薄荷来当作是那个草生栽培的树种，但是呢，据说、哦、这个市面上这个东西蛮贵的哦。你们去园艺店的话，这个新月水薄荷的草苗哦，蛮贵的。
啊，到但是多少我不知道了。我们是听之前分享给我们的好朋友叙述啊，他这个不便宜啊。好，再次分享一下我们的新叶水薄荷草生栽培的个优良草种给各位做参考喽。好，我们下次见，拜拜。